鸡蛋可以多吃吗？多吃了会影响胆固醇吗？鸡蛋会造成动脉硬化吗？蛋要如何烹调才健康呢？今天我们就来回答关于鸡蛋的5大迷思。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Dr. Lin。我在帮患者做1对1的 nutrition counseling 饮食指导的时候，我常常看到大家的饮食记录里面都有鸡蛋。像很多人都喜欢吃 scrambled eggs 炒蛋、荷包蛋、煎蛋、蛋饼。很多人也会问我说，那吃鸡蛋会不会导致胆固醇太高啊？会吃出心脏病、中风、失智等问题吗？所以今天我们就要借由5个观念来一一剖析蛋到底要怎么样吃，怎么样煮才健康。一周到底可以吃几颗蛋？一颗鸡蛋里面的蛋黄平均大约有快接近200毫克的胆固醇，因此鸡蛋算是高胆固醇的食物之一。在过去呢，大家都对鸡蛋保持着恐惧，觉得蛋是高胆固醇、心血管疾病、失智的凶手。在2015年的营养学 Nutrition 期刊其实帮蛋做了一个平反，研究人员发现吃蛋对于一般大众和心血管疾病与糖尿病人其实算是安全的。公共科学图书馆科学期刊在2016年还有一个长达3年半的研究显示，鸡蛋其实是可以降低代谢症候群的风险，降低血糖和三酸甘油脂。而美国的临床营养期刊在一个长达22年的大型研究中发现，蛋和胆固醇的摄取其实并没有增加失智和阿兹海默的风险。他们还意外的发现，蛋吃比较多的人，他们的大脑神经认知功能表现反而比一般人更好。此外，2015到2020的美国膳食指南第8版已经删除了食物中胆固醇的每日最多摄取量300毫克的限制性建议了。最后，研究也发现，大部分健康的人一周可以吃到7颗蛋，也就是几乎1天1颗蛋。且不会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但是如果一天吃超过1颗或是更多颗蛋，则会增加晚年的心脏衰竭风险。而在一个名为 Nurses Health Study and Health Professionals Follow-up Study 的研究当中也发现，糖尿病病人一天吃超过1颗鸡蛋，会导致心血管风险增高。总结来咯，鸡蛋不是不能吃，而是量的问题。一天1颗鸡蛋，这样子的量对大多数人来讲是可以的。当然，若你有复杂的慢性疾病问题，正在使用多重药物或是有特殊的营养需求的话，建议你还是要咨询你的医师，寻求个人化的方案。尤其是如果你想要一天吃超过1颗以上的鸡蛋的话，一定要找专业人员协助。因为饮食这种东西啊，它绝对不是 one size fits all， 每个人身体状况都是独特的，需求都不一样，都需要被个人化的调整。第二，胆固醇氧化产物才是问题。人体的胆固醇有70%到80%是由肝脏自己合成的，20-30% 呢才是从食物中摄取来的。很多人都觉得胆固醇是心血管疾病或失智的头号杀手，那这个其实是一个迷思，因为这些慢性疾病的风险其实主要是来自于饮食中高温烹调所产生的胆固醇氧化产物 （cholesterol oxidation products，COP）， 而不是单纯的高胆固醇而已。所以其实这个是值的问题，而不单单是量的问题。所以咯，这就跟你食物是如何烹煮有很大的关系。错误的鸡蛋烹煮方式，例如高温、煎、油炸，这会让鸡蛋里面的胆固醇被氧化。那这些 oxidized cholesterol 氧化的胆固醇进到体内后，人体的免疫细胞就会以为它是细菌，试着要攻击它，那就会引发一连串的发炎反应，导致血管内壁发炎、血管硬化斑块与血管堵塞。所以咯，结论是你如何烹调鸡蛋，比你吃几颗蛋来的更重要。3，胆固醇是重要原料。胆固醇其实对人体是有好处的，它是性荷尔蒙的来源，也是细胞膜上重要的螺丝钉。另外，它也让大脑细胞之间可以有良好的沟通。胆固醇量不够的话，其实是会影响到性欲和精神体力的。我就有遇过一位男性的个案，他吃降胆固醇的药吃过头了，吃到总胆固醇只剩110，这样子的总胆固醇数字在自然医学里面来讲是过低的。像这位个案，他每天会抱怨疲乏无力啊，想睡觉啊，而且觉得性欲很低。那在营养调整和调整降胆固醇的药物之后，症状才消失。4，坏胆固醇过高的真正原因。许多人常遇到的问题是高密度胆固醇，也就是好的胆固醇太低；低密度胆固醇，也是坏的胆固醇太高。这根本的原因呢，常常是因为你吃进了过多的加工食品所导致的。像西式早餐的鸡蛋加培根和炸薯饼，培根和炸薯饼都属于加工食品。再来啦，就是还有太多的饱和脂肪酸，像是牛肉、猪肉等红肉。
以及反式脂肪酸，像是饼干啊、洋芋片啊、零食。总结，加工食物、饱和脂肪酸、反式脂肪酸都会造成低密度胆固醇上升。另外，没有足够的运动、糖尿病跟甲状腺低下，也都会造成检验报告上面的胆固醇红字一堆。这些呢，常常也是被忽略的重要原因。因此，假设你发现你自己的低密度胆固醇过高，今天你要找出你个人的真正原因，你的胆固醇才会恢复正常。鸡蛋要怎么样烹调才健康呢？其实鸡蛋是一个很营养的食物，因为它有完整的氨基酸组合、维生素、胆碱和矿物质，它的营养成分很足够。鸡蛋里面呢也富含类胡萝卜素跟 Omega 3的油脂 ，Omega 3可以降低血液中的三酸甘油脂与降低胆固醇，类胡萝卜素则是可以降低慢性病发生的几率和保护眼睛。一颗鸡蛋大约有6克的蛋白质，鸡蛋的口感质地细致，很适合长辈们平常日常使用。也因此呢，老一辈的人在大便初愈的时候，很习惯做蒸蛋来补体力。鸡蛋的煮法有很多种，若是高温煎或者是炸，到大约300度 Fahrenheit 或是150度 C 的时候，就会产生胆固醇氧化物 COP 了。而且高温的煮法容易让营养流失，小于100度 C 的水煮或者是低温烹调则是最佳的选择。那接下来呢，我就来跟大家分享哪些是建议的煮鸡蛋的方式，哪些是不建议的方式，大家千万记清楚哦。建议的煮法有茶叶蛋、蒸蛋、白煮蛋、温泉蛋、班尼克蛋、皮蛋、咸鸭蛋。不建议的煮法则是 Sunny Side 的荷包蛋、Scramble Egg 炒蛋、煎蛋、台式蛋饼、西式蛋饼 Omelette。鸡蛋是营养完整的食材，但料理的方式不同，鸡蛋能发挥的营养价值和功效就不同。请大家不要再怪罪鸡蛋跟胆固醇，说它们会让你中风啊，甚至会得到心血管疾病。你反而应该是要好好的去控制你体内的发炎，调整成健康饮食的模式，与改变对鸡蛋的烹饪方式，避免吃进去胆固醇氧化物 COP。以上这样子做，你才能够根本的解决高血脂与心血管疾病问题。健康聊天室有一个系列叫做健康养生，想要了解更多的相关知识，欢迎大家可以看下方的资讯栏哦。如果你觉得我的影片很实用，也欢迎将这部影片分享给需要的朋友们哦。也别忘了订阅、按赞跟分享哦。健康聊天室，我们下次见。